大家看什么叫内卷？这就叫内卷。但是呢，它又同时说明什么问题？又说明跟着用户的需求走才会有饭吃。小天鹅出了洗衣机，广告语就叫我出8桶。我天，老牛逼！阿胶呢，作为用户，我再给个建议，既然你出8桶了，我就建议你在每一个单独的设备上方呢，增加一个标签盒，就是我买了8桶之后，回到家里边，我就可以自动在这个标签盒里边填上这是谁用的。举个例子，老大的、老二的、男主人的、女主人的，对吧？袜子的、内衣的，我可以有个标签栏。希望阿胶的这条视频被电器商的研发人员给看到，用户的心声才是真的心声。